钻锡切个机，编程，输入这个工件的长度，输入工件的高度8毫米，是吧？第一个孔先删除掉，是吧？公司 X 轴50，Y 轴10，Z 轴10，添加一个在公司。深度10，保存工程，点自动，载入工程，打开，查看需求数量，是吧？完成数量改成0，然后压紧，材料放好了，材料已经放好了，压紧启动。加拿孔，然后公司，切割，好，切割完成。